王爷他是那个复仇者呀！啊，60块钱充电宝味儿这么大吗？猴哥立大功，一手咳嗽狼终结游戏。哎，不应该呀，怎么能这么大味儿啊？我天哪！我这不钻井盖过不去了。哎呦！哎呀，别上来，别！是我不懂。哎呦！呀 ！Hello。啊！这个叔叔明明看到我站在通讯间那个方向，然后他都别靠近我，都别靠近我，一个猛扎向我冲来，我按着红我剑就把他刀了。那出水大强切哥，想听切哥说过。我这一人铁保这个18G，然后呢，刚才还有一个人是谁啊？发现了一点信息就往外跑，叔叔搁这喊别靠近我，别靠近我，你王拉奇直接上去手起刀落。其实王拉奇这一刀我不是很认啊，叔叔搁那站着哈，别靠近我，别靠近我，他上去就是一刀。我们在那个开放那里的啊，给出了一个信息，直接就过去了。过。下一位。王爷被静音了是吧？那么我来说好吧，我和大强姐在淋浴间复活，我一起下来。当时我和大强姐一起下来的时候，王爷正好是从左边过来。如果能静音的话，我觉得大强姐有可能是静音狼。然后我说了，你看没？王爷点票了，能静音王爷的就是大强了。关于呆呆和茄哥这个事情吧，听听后面怎么说，对吧？过。我在保安室做了一个任务，左边那个你可以等一下进去看。然后这边我想就是还是打大强姐这个点，我感觉可以认。然后我看见在最后一秒报警前一秒看见了猴哥，好吧，听一下后面怎么说。过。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就不听这个大强姐的归票，我们听一下那个猴哥归票啊。过。好，听我。好人别分票，先出呆呆王子啊！呆呆王子这一刀是认不下，叔叔在那边喊着说别靠近他，然后呆呆王子冲过来给出刀了。这样子刀叔叔的话，我感觉挺没道理的。我要听一下后面的聊啊。过。哎，我觉得都挺好看。耗子和朱大强都有可能是静音狼啊，只不过耗子先提出的观点，朱大强还没发言，对不对？但是我是不可能信朱大强的发言的，这一票我肯定是先出呆呆王子的。过了。先出呆呆王子肯定没问题，我的身份鱼已经知道了啊，但是啊，我这么一看呢，鱼跟大喵他俩能互保的话，如果我死了，那就是鱼跟大喵他俩双狼啊，但我估计大概率啊，他俩应该是好人。这轮应该先投呆呆王子，完事儿我们出去把这个朱大强给他嘎了。过。要嘎我这无理取闹了。先出呆呆王子啊，我先说，第一，我确实是跟王野跟耗子骑着鱼，我们一起出生的。那我认你耗子骑着鱼，你怀疑我算你半个好，是因为如果说是咱们两个其中一个静音的王野的话，我觉得 CD 没到。那我们到了饭堂之后，其实当时饭堂有谁？有茄哥，有18G，边上好像还有大喵吧。如果有这么多人的情况下，凭什么认定是我？而鱼直接不提呆呆王子这件事儿反踩我的话，那鱼我就默认成你是呆呆王子的队友了，所以这一票肯定是先投呆呆王子的啊！我他妈身上有3票，我确定了。他被冲票了呀！谁被冲票了？谁？也不算是冲票。这俩都不他妈好人呢。你跟谁？你刚刚投的谁？都不他妈好人。投的大强。我就行，对吧？我铁好，我什么身份？这么多人，你好不了一点，你听我的音。朱大强，我刚刚没聊，好不了一点，你听我的音。别，没事，别怕啊，别怕。那个，我报的警啊，我报的警。那个王野呀。在我这里应该是好人。完事儿，刚才茄哥说是别，这轮死的人这么多，我天哪！为什么朱大强没死啊？你们刀口在做什么？为什么没把朱大强给嘎了呢？我想想啊，那我们这轮我想想，耗子在我这儿应该是好，然后王野在我这儿应该也是好，18G应该也还可以。朱大强是狼，
邪哥身份我们现在是不太确定。完事儿，鱼跟大喵全死了的话，我想一手啊，那个王野他是那个复仇者呀，王野他是那个复仇者呀啊。我这把这个屁事儿没干，这要捅我，我真的是吓死了。哎呦！我说嘛，在那凑时长啊！哦，喝了一手。